陕西男子在野外意外救下一只小奶狗，放在家里当看门狗养，可没想到这小奶狗越长越不对劲，甚至晚上眼睛还冒绿光，把男子吓了一跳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小奶狗是什么来头呢？画面中的这名男子叫李大哥。就在去年，李大哥和几个朋友相约去老家的河边野炊烧烤。来到河边后，几人吃着烧烤聊着天，就在大家吃饱喝足准备收拾东西离开的时候，旁边的草丛中传出来一阵怪异的声音，那声音听起来就和婴儿似的。此时一个想法出现在大家心中，难道是有人在这里弃婴？顿时把大家吓得不轻，随即赶紧跑过去查看情况。可当众人扒开草丛一看，里面却不是婴儿，而是一只刚刚出生没多久的小奶狗。看到这一幕，大家都松了一口气，不是小孩就行。紧接着李大哥把小狗抱了出来，发现他还没睁开眼，看起来还灰头土脸的。大家猜测或许是母狗故意将其抛弃在这里。想到这里，大家心中不免想到，这算不算另一种程度的弃婴？李大哥是个善良的人，他不忍心看到这只小狗在这荒山野岭的等死，于是在回家的时候，李大哥将小狗带了回去。不过李大哥的老婆觉得这小狗长得太丑了，想让李大哥扔掉，但孩子们却非常喜欢，于是小奶狗就这样留在了李大哥家中。陕西男子在野外意外救下一只小奶狗，放在家里当看门狗养，可没想到这小奶狗越长越不对劲，甚至晚上眼睛还冒绿光，把男子吓了一跳。把小狗接回家之后，李大哥第二天就带着小狗去了附近的宠物医院，对小狗进行了一个全面的检查外加清洗。毕竟是从野外捡回来的，也不知道身上有没有病，但好在经过医生的检查，小狗身上并无大碍，只是有些营养不良。随后李大哥便带着小狗回家了，在回家路上还买了许多羊奶准备给小狗喝。小狗被带回家的那段时间，孩子们一直围着小狗转，家里也多出了不少欢声笑语，就连之前反对的李大哥妻子也有些改观了，觉得家里多出来这么一个小家伙也不错。在李大哥一家人的照顾下，小狗也飞速成长，短短几个月就长成了大狗的样子，个头也不小，完全看不出是只有几个月的小狗。但唯一一点让李大哥奇怪的是，自家这狗的长相他之前从来没有见过。一直到一天朋友来做客，看到李大哥家的狗，盯着看了一会后，朋友表示，你这狗看起来没有一点狗的样子，反倒是和柴有些类似。之后李大哥去网上查了一下，这柴原来也是犬科，但是柴的性格狡诈凶恶，看着自家这憨憨一样的狗子，李大哥怎么都不敢相信。那么李大哥家的狗究竟是什么呢？陕西男子在野外意外救下一只小奶狗，放在家里当看门狗养，可没想到这小奶狗越长越不对劲，甚至晚上眼睛还冒绿光，把男子吓了一跳。李大哥家的狗子越长越不对劲，一直到朋友前来经过提醒得知，这很有可能是一只柴。但是李大哥去网上查询后，知道了柴是一种性格狡诈凶残的动物。可是李大哥家的这只不仅不凶残，而且每天和小孩玩得还很好，这性格怎么看都不像是柴。随着狗子越长越大，李大哥家也渐渐养不下了。于是李大哥干脆直接把狗子放到小区的空地养着，还为其搭建了一个狗窝。但是这样一来，就会有更多人看到狗子了，大家看着这只奇怪的狗子，对其指指点点。本来李大哥对这些也不在乎，可直到那天晚上。那天晚上，李大哥去楼下给狗子喂食，远远地看到两颗绿油油的眼睛盯着他，直接把李大哥吓了一跳。最终经过深思熟虑之后，李大哥选择了报警，万一这真的是其他什么动物呢？接到报警后，警方赶到现场，他们看着这只奇怪的狗子也顿感好奇，警察询问老李，这狗接回来有没有狗叫过？老李仔细一想，还真是，这狗自从接回来就没有狗叫过。很快警方的鉴定专家来到现场，对狗子的鉴定表示，这不是狗也不是柴，而是一只真正的灰狼。得知真相后，李大哥也吓了一跳，最终警方决定将这只灰狼移交动物园。那么你对这件事有什么看法呢？